陪你喝酒了，回来还得翻墙呀。怎么怕了？已经有3个人被阎罗索命了呀！哎呀，这阎罗索命的话你也信？再过10日，参加完殿试，老子就是官儿。哼，阎罗又怎么样？你喝多了吧你？这种话可不能随便乱说了。哎，去你！什么东西？快回去吧。哎，万健，你去哪儿？你先回吧，他人有约。美人，美人，吓死我了！完尽，说了冒犯阎罗的话，恁猜咋着了？咋着了？怎么了？被阎罗封了口鼻，要了小命来着。他那个小跟班啊，当场就被吓尿裤兜子了。疯了！哥，我不想考试了，我想要回家。说什么傻话？我说你们兄弟2个，该不会像孙和尧那个小子一样，害怕考不上，早早就溜了吧？啊？没事，哥，没事啊。哎呀，李大嘴啊，你瞎编的吧？哎呀，我还骗恁弄啥？这么邪乎，你们胡说八道的吧？咦，恁还不信嘞？应天书院已经4个人被索命了，冒犯阎罗，后下场。是来，冯周觉在书院出局，一记大力抽射，就正好踢到了一尊阎罗像的嘴里。他还自己夸嘞，我这个脚法中啊！半夜，冯周觉就听到门外有拍球的声音，开门却空无一人。这冯周觉一回头，门啪的一下就关上。阎罗突然出现在他眼前，冯周觉嘴巴撕裂，被丝线倒掉，死在房中。有一天，周公子捡到一幅美女图，他心里那个美呀，在书院里显摆，但他不知道这画是大风从阎罗石殿刮来了。那一夜，周公子不知为何突然醒来，发现画上的美女消失了。一抬头，屋顶上
上的阎罗猛地扑了下来，死惨叫被拔去了双眼。罗胖被这些事儿吓得夜里不敢如厕，只好在路边对着一块石头撒尿。这石头竟然是一尊残破的阎罗像，阎罗的两只眼睛死死地盯住他。回宅舍后，大热了天儿，就觉得很冷，把炕烧了，火旺了。他盖了3床被子才睡着。第二天一早，肥胖的身子活活被烧成了干尸。什么怪力乱神？哎，八大哥，你信吗？每每遇到鬼神之说，追出真相背后，往往都是人事。皇恩浩大，今我大宋开科取士，为国求贤，望省市重榜的学子不忘初心，再接再厉，殿试金榜题名。落榜学子也不必气馁，孟郊42岁才进士及第，你们还有机会。科举的大门，他们居然也不中，就是人都死了，中了省人又如何？对，走了走了，没想到宰相大人还亲自来采访。甚至风餐露宿10年长苦学，一举登科日。科举是多少寒门士子唯一的出路。帮助大家，望众学子不负众望，不负皇上圣恩，他日考得功名，为国家效力。应天书院乃先帝钦定，这大小事宜皆由礼部管辖，你就不要多管闲事了。人命关天，我们不是应该查明真相吗？保长啊，你只是个小小的评事，做好你自己分内的事就可以了，不要老是给我大理寺找麻烦，行不行？可是，给，你去啥？真相有这个重要吗？哼！如果置若罔闻，这身官服的意义又何在呢？这白子也太惨了吧！这是前不久老师寄来的一封信。欧阳先生，半年前，老师调任应天书院，如今书院出现这么诡异的传闻，老师却只字不提。难道欧阳先生与此事有关？请问，欧阳院长的书斋在什么地方？喂，哪一间啊？这人怎么奇奇怪怪的？包大哥，先看看。都多久没人出了？
真疯还是假疯？还整天想着当官儿，哼！他被带走了，他被带走了。谁被带走了？不要上课，不要上课，我不考试了！不要上课，不要上课，我不考试了。刚才那个书生怎么会这样？书院发生的事，估计有所耳闻吧？书院怎么会有这种场面？怎么大理寺也管起书院的事情了？大人误会了，此事在外传得沸沸扬扬，我是担心恩师欧阳院长，才特地来拜访。欧阳院长1个月前就外出了，日常的事务都是子罗打理。我们还有要务在身，两位请回吧。大人，这个天气怕是回不去了，能否在书院借宿？科举期间，斋舍实在紧缺，望2位见谅。还请大人行个方便，让我们借宿一晚，保证感谢。还有一间房间，让宅长带你们去吧。俺们还不行下一班。来将脱命，还不行，到此作甚？全州一命。让我眼睛手看着。看着他。见谅二位，书院最近不太平，不仅发生了阎罗索命，而且有好多人都染上了风寒。这边。哦，对了，你们2位住哪一间？清辉阁。那里是阎罗石殿，靠近那里的都没有好下场。书院是读书治学的地方，为何会有阎罗石殿？那是前朝道观所留，传闻里面阴森恐怖，子罗大人从来不让我们去那里。2位就住这里，可千万不要乱跑啊！上面住的是什么人？不要上去！万金前几日就是死在上面的。
血气还未干，应该在此不久。左大人，你来的正好。骑俩？我们刚上来，发现这名书生死在这里，好像是被火烧过。此事与你无关，莫要插手书院的事。书院接二连三有人遇害，难道紫楼大人不想查清楚？阎罗索命，你我都管不了。走啊，这都抬不动你这个废物！赶紧的吧，快点！还能吃哪儿呢？书院可不是大理寺，既然住在这儿，就要守这儿的规矩。书院的事看起来不简单。那我们还要住这儿？难道你不想看看真正的阎罗长什么样？那我可得睡里边。
是你。6年没见了，你还是那么黑。你怎么会在这儿？昨天要不是我，你早就没命了。昨晚是你救的我。先喝粥吧，一会儿凉了。啊，打扰了，打扰了，你给我回来！回来！你来喂吧。好。来，烫死我了你！哦，这欧阳姑娘喂的就不嫌烫了？你试看。包大哥，父亲突然寄来这封信，后来就杳无音讯，我放心不下，就来找他了。雪晴，你也收到了？这2封信会不会跟书院的事情有关系？一下还不清楚。出人命了！出人命了！外面怎么了？怎么了？怎么回事？哎，你看怎么了？吓人了！让一下，让一下，让一下。就看着他！这小女平时这么好，怎么自相残杀了？阎罗又来索命了！走起开！散了，散了啊！让一下，让让。让一下。没有任何的打斗痕迹，一个割喉，一个拔心，都是直指要害。先带回殓房。是。你快点，你快点儿！太沉了，哎，沉什么沉？你就是废物，你不让说。你才废物！你慢点，慢点。家父欧阳德在信中曾多次提过大夫您医术高明，还提议让我向您学习岐黄之术。今日有幸见到，还望不吝赐教。你是欧阳德的女儿？正是。家父1个月前离开书院，您可知道他的下落？欧阳院长离开之时，并未告知他的去向，所以无可奉告。大夫，方才我在书院看到双胞书生死状可疑，能否让我们查看一下尸体？这书院有规定，没有紫罗大人的命令，任何人不能进入殓房。快来，快来，坐下，坐下。当下风邪流行，极易传染，我劝几位还是先行离开吧。外人鸡腿真好吃，你不怕吧？有吃的我就不怕，怎么着？你怕了呀？来来来，我也吃，我也吃。我才不怕！哎，小心阎罗把你抓去当饿死鬼！要抓也先抓你！哎，阎罗赎罪！哎呀，这，第一个先抓你！阎罗赎罪呀！怎么睡着了你？这大晚上比我还胆小。毛发卷曲烧焦，身上多处灼痕，应该是烧死的。可是星辉阁并没有火烧的痕迹啊。被火烧死的话，死者生前一定会感到滞满，拼命呼吸，
口鼻内应该有烟灰。不会真的是阎罗干的吧？难道是死了之后才被烧成这样的？你们看，再去看看其他尸体。好。包大哥，这具尸体也有。我这也有。这些印记，不会在暗示什么吧？阎罗呀！哎呀，怎么打我呀？废物！这废物，你才看着，你还不看着啊？你废物，什么就说。哎呦！看这个，哎，长小点，没有任何的中毒迹象，齐良应该是死于昨日傍晚，双胞书生应该是死于深夜。昨天书院并没有发生火灾，齐良怎么会被烧死？双胞兄弟一向和睦，怎么可能自相残忍？哎呀，快莫怪，有怪莫怪，有怪莫怪，哎，是不是掉哪儿去了？啊，走。看着没有？没有啊，黑咕隆咚的。哦。有怪莫怪，掉哪儿了？哎呦！你踢我干什么？谁踢你了？我不就偷吃你个鸡腿吗？不是你踢还是他踢的？你踢什么踢？你是不是报复？你是不是找事儿？我就找事儿，怎么着？走，咱们出去说去。走。大人，那这次该如何上报？偃师阁墨还按自杀填写，不要影响殿试。哎，这个死木头，居然为了殿试草率结案。哎，还有5天就殿试了，为什么死的都是重榜的考生呢？区几个考生不影响大局，你只要保证在朝堂上不出差错，后面的事我自有安排。那包拯他们，我会让他们赶紧离开这儿。钱尚书，殿试主持安排的如何了？回禀太后，殿试怎么？难道你想主持？臣不敢。太后主持殿试，乃众望所归啊！禀太后，按祖制，殿试应由皇上主持，但皇上尚未加官。既然宰相大人摄政，臣认为应由宰相大人主持。太后受先皇之托，有辅政之责，理应由太后主持。应该由宰相主持。应该由太后主持。哎呀，应该由宰相主持。众爱卿，科举历来是我朝的重中之重，为的是广开门路，选贤举能。既然都是为了兴盛我大宋江山，此次殿试就由哀家与宰相共同主持。太
后英明，脉象环耳实质，脏器衰微，神机逆乱。大夫，他还能恢复吗？恢复，能够躲过这阎罗索命，也算是他命大。难道大夫也相信阎罗索命？天下之大，奇闻异事数不胜数。传闻这阴曹地府有阎罗十殿，凡是德行有愧之人，必将受到这刑罚的处置。这第一殿便是倒吊狱，第二殿是挖眼狱，第三殿是火床狱，第四殿是窒息狱，这第五殿是焚焦狱。双胞出生正是死于这第六殿和第七殿挖心狱、割喉狱。那你的意思是，他们都做了恶事，才会得到惩罚？天道惩罚，恶有恶报，善有善报。那剩下3殿是什么刑罚？8殿毒虫狱，9殿拔舌狱，10殿转轮狱。言下之意，接下来还会有人遭到报应。救我！第8殿毒虫狱。从风书生的死状来看，显然是中毒而死。那么是谁下的毒呢？凶手能在短时间内杀了这么多书生，说明对书院的情况非常了解。或许阎罗索命是为了达到其他目的。按照这个说法的话，接下来很可能还有人死，欧阳院长也不知所踪。不会也……包大人，这是院长离开后，我在他书房里发现的。浮云游四海，弄影到三山，教书念八载，咬明许轩辕。周阳先生难道是去游山玩水了？殿试临近，我看老师绝无心思远行。父亲治学历来一丝不苟，他平日里对你们很严格吧？说来惭愧，院长对我和孙和尧最为严苛，寄予了厚望，但这次省试，我们都让他失望了。孙和尧，跟我一样，穷书生一个，1个月前匆匆回家了。可是1个月前不是还没有放榜吗？我也很意外，他一向智取功名，怎么一声不吭的就走了呢？那些遇害的书生，昨日那个风书生明明是中毒而死，你为他诊脉时，难道没有察觉吗？你到底在隐瞒什么？遇害的都是重榜考生。这些书生在书院里称兄道弟，拉帮结
家境殷实，花天酒地。阎罗索命是老师失踪后发生的，遇害的书生时常与老师发生冲突。这2个书生不喜欢与人来往，倒是他总带着双胞兄弟四处造谣。这样看来，下一个会遇害的很有可能就是他，李大嘴。他现在不在斋社，说是去医馆了。欧阳姑娘呢？走，先去医馆。第9天，拔舌月。展昭，包大哥，你没事吧？这是欧阳姑娘的蹄子。欧阳晴呢？佐罗大人，我们来的时候并没有看见欧阳姑娘，我们都想知道她去哪儿了。欧阳晴杀人未遂潜逃，传我命令，立即搜捕。大人误会了，欧阳姑娘与大夫无冤无仇，凶手一定另有其人，望大人明察。包拯，你们最好不要包庇凶手，否则按同党处置。马上离开这里，不准再踏进书院半步。给我盯紧了！没有我的命令，任何人都不准进入。I don't ever slow up, no I don't take shit. I got no love for the fakeness. If you wanna play tough and wanna hate this, I'll always show up and make a statement. I don't ever slow up, no I don't take shit. I got no love for the fakeness. If you wanna play tough and wanna hate this, I'll always show up and make a statement. Everything I do so instinctive and so passionate. Every word I move so descriptive like an adjective. I got a vendetta against people who patented being negative when you should be getting after it. I got facts over tracks, this and that. Spitting slow, spitting fast. I could roast, I could gas. Think I'm okay at last, but I don't know if that can erase all the past. And the pettiness, a reflection of the emptiness. Hilarious, you think you're worth my time, you're delirious. Mysterious, because you hide behind a fake exterior. Inferior, you know I'll always be a bit superior. Get off of me, this ain't no humble brag. I want you to hear words, you can say them back. I want you to feel free from the chains at last, and to believe in what you got, it was built to last, yeah. Now that I've been put through hell, I never got anyone's help. I had to do it all myself. I don't ever slow up, no I don't take shit. I got no love for the fakeness. If you wanna play tough and wanna hate this, I'll always show up and make a statement. I don't ever slow up, no I don't take shit. I got no love for the fakeness. If you wanna play tough and wanna hate this, I'll always show up and make a statement. Gonna learn the consequence of being incompetent. Mental health is confidence, dreams and some honestness. I'm not here to save the day, that's for you to take away. I could play a million mind games, but instead I say something not illogical, something that is topical. Rub it on and watch it go, make yourself unstoppable. Dreams are irresponsible, but they're always possible. If you just believe, you could be so remarkable. Thoughts in my head, a collage and they spread. I'll be great. 轻生是生前重罪，死后必遭极刑，不得超生。而超度之法是将10个德行有亏之人送到阎罗石殿，代替轻生者受刑。所以书生被索命，其实是为了完成超度仪式。
哎，你不是说有好吃的，你就不害怕了吗？哎，给。包大哥，奇怪，尸体都去哪儿了？包大哥，包大哥，没事吧？展大哥，我本来没事的。装神弄鬼，就到此为止吧。怎么，你们也想尝尝这10殿阎罗的酷刑吗？阎罗索命，只是你为了超度孙和尧，残忍杀害书生的手段，对吗，孙大夫？医馆里的无名牌位前放着祭奠亡者4期的祭品，这说明死者去世大约1个月，这个时间恰好与书生孙和尧离开的时间一致。我们在医馆里发现了他的通关文牒，盒上雕刻的也正是牌位前的木棉花，想必孙和尧就是令郎吧。我猜他是自杀而死，你才会行此荒唐的超度之法。你借着为书生诊断风寒，利用脉诊上的机关给他们下毒，等药效发作再将其杀害。书生手上的印记是为了掩盖真眼，制造阎罗索命的假象。你事先将风筝放出，晚上将昏迷的齐良扛到星辉阁，然后用风筝线缠绕在他身上。你借着雷雨的天气，利用被淋湿的风筝线引导雷电将齐良劈死。齐良身上伞状的烧痕和手腕处的痕迹便是证据。而风书生是你看到我们来医馆，故意拔出一指毒素的银针刺激毒发，才让他死在我眼前。但是你还没来得及在他的手臂上印上阎罗印记。欧阳姑娘擅长医术，当她发现风书生是死于中毒，就找你一问究竟。你就将计就计，把他迷昏带到这里。如果我没有猜错的话，在医馆里死的那个孙大夫，应该是李大佐。你换了李，却忽略了手。再敢往前一步，我就烧死他！我杀的全部都是有罪之人，他们都该死！那欧阳姑娘何罪之有？我就差一步，就将完成我的计划。我本来也不想杀死欧阳姑娘，可谁让你们要来挡我的路？这样是帮不了孙和尧的，你收手吧，以免再造罪恶。我儿遭人顶替，含冤而死，他有何罪？他又错在何处？我知道孙和尧落榜是令儿曲折，我一定会帮他，还他一个公道。公道，我就是太相信这个公道二字，才落得如此下场。
爹，我一定会考取功名，光宗耀祖，让您过上好日子的。哎，对外你就说是孙员外的遗子，这样同学们就不会欺负你了。哎，提前祝万兄高中省员啊！恭喜恭喜！你这个第2名也不错呀。哎，万兄，孙和尧那个穷光蛋是不是让你给顶下去了？哎，还有那个斋长，还天天妄想着中榜呢。站住！你们几个说什么呢？啊！我这干你什么事儿啊？什么东西？你个废物！我们走。儿啊，还是算了吧。爹无权无势，没人会帮我们的。我们呀，只能是认命了。瑶儿，瑶儿，瑶儿，瑶儿！万万没有想到，欧阳德跟他们狼狈为奸，我可怜的儿才含冤轻生。我爹他绝不会做这种事情。若不是我亲眼所见，我也不信。喝了这白桂汤，去给阎罗解释吧！啊！走。没事吧，小香？没事。我苦命的儿啊，为父无能。无法为你在人间洗冤，指望让你免受地狱之苦啊！这想必一定有误会，老师不是这样的人。原来是你，好大的胆子，竟敢在我眼皮底下杀人！我儿在书院受尽凌辱，被人顶替，含冤而死。你在哪儿啊，大人？你们都是杀死我儿的凶手！我要让你们为我儿陪葬！陪葬！你们都得死，都得为我儿陪葬！儿啊，爹来陪你来了！考生被替换的事情，书院自会调查清楚。院长欧阳德现在不知所踪，定于此事脱不了干系。你胡说！我爹绝不会做这种忤逆之事。科举作弊乃欺君重罪，你是嫌犯之女，立马给我拿下！是。包大哥，你们先走。走。就要殿试了，给我加强巡逻，别再出现任何差错。是。
嗦了一整天了，吃点东西吧。小时候，父亲总是吹竹笛哄我入睡，教我做人要有竹的品性。他总是穿着那件素衣，我一直以为他是喜欢那件衣服，后来才知道，他把新做的衣服都送给那些贫寒的学生了。学生是他最关心的人。老师一生光明磊落，我相信他绝不会做出徇私枉法之事。父亲去应天书院的时候，我为什么没有拦下他？他现在到底在哪里？如果6年前你没有进京，父亲也没有来书院，或许我们还可以像小时候一样。这北斗的第4颗星，是主管文运的文曲星。炮长，你天资聪颖，以后一定能考取功名，但不要忘了为天下百姓伸张正义。这一颗颗棋子，像不像天上的星星？小晴，你还记得老师的那首诗吗？浮云游四海，弄影到三山，教书念8载，扰民寻轩辕。这明面上是一首远游诗，但是诗中四海、三山、念8载，恰恰与星空的4象、3元、28宿相对应啊！寻轩辕，莫非指的南方朱雀7宿中的第4宿所辖的轩辕星，正与七魄黑子相对应？寻得黑子，那么这首诗的谜底也就揭晓了。轩辕星收治的方位是东北方，而书院的东北方向正是阎罗石殿。难怪书院从来不让任何人接近阎罗石殿。是不是去到阎罗石殿就能找到父亲的下落？也许老师是发现了重榜考生被替换的真相。这事情绝不简单，背后一定隐藏着更大的阴谋。那白子代表什么呢？我们去了就知道了。小晴，我们一定会找到老师的。孙大夫的迷药果然管用。包大哥，走。白子是朱雀7宿中的星宿，位于南方。这边。好。
是按28星宿排列。7星如钩，6下生。星上17，轩辕行。轩辕东头，司内平。平下3个，明天下。向下吉星，横无陵。胡爪头，走。北远镇，太后。传闻西汉王莽为了篡位称帝，曾设下紫薇远镇，以为能利用微斗的力量操控星象，扭转乾坤。如今皇上孤弱，太后临朝称制，难道是太后想篡位，所以才利用科举舞弊铲除异己，巩固势力？哎呀，包拯，你竟然破解了机关！上次进来的人已经是4品侍郎了。
你聪慧过人，应该明白我的意思。这里的事情，只要你保密，我一定保你青云直上啊！多谢钱大人抬举，不包拯恐怕承受不起。哎，小兄弟，你一直跟着他这个小官儿，你不觉得憋屈吗？哎，这可是最好的机会，你好好的考虑考虑吧。人各有志，我就喜欢跟着他，不识好歹！包拯，如果你现在归顺，这阵法之中，保证有你的一席之地。高处不胜寒，这庙堂高位还是你自己留着吧。爹，爹！包大哥，我们出不去了。小青，再不走就来不及了。镇上，把欧阳姑娘拉走，快点啊！走，走啊！爹，走，欧阳姑娘。
包大哥，没想到多年来的坚持，都是如此可笑。所谓的公道，在权力面前，竟是如此的不堪一击吗？我始终都是别人的一颗棋子，我是。那些寒门学子也是，还有老师。是非曲直、善恶公道，从来都不是由他们去定义的。这是你之前告诉我的。你们所谓的公平正义是什么？尽邪为治本，知道是什么？修改忠诚度，金刚不存够。老师，我不会让你失望的。包大哥，那我们现在怎么办呢？我们想办法进城。大人，火已经扑灭，没有发现包拯三人的尸体。传我命令，全城搜捕包拯，斩招欧阳晴。是。既然证据已经全部被烧毁，他们也坏不了我们的大事，没必要这么兴师动众啊。钱大人，搜捕的事你不用管。老师的印章怎么会在你这里？说来话长，欧阳兄一直以来的心愿就是揭发舞弊，但是书院被子罗盯得很紧，他想尽办法才把信寄给你。孙和尧发现自己被替换后，向欧阳兄告状，但被他们发现，欧阳兄不愿同流合污，就被带走了。所以在迷殿，你三番四次劝说，其实是想试探我们。你跟欧阳兄很像，我受人胁迫，做了些助纣为虐的事，我自己没有勇气站出来。包拯，前路凶险异常啊！不过我会助你一臂之力。拿着。啊！一定是子罗带兵追过来了，你们带寨长先走。那大人您怎么办？半个时辰之后，我们在西乡竹林会合，在总场集议。你们快走啊！事不宜迟，先走。走，快！走，
者冒充外姬进宫了，快去拦住他！是。抓住他！是。带走！放开！太后驾到！怎么回事？回太后，有一名冒名顶替的考生被我们捉住，来人，把他拉出去。是启禀太后，微臣是大理平氏包拯，冒死入宫是为了揭露科举舞弊一事。望太后听臣详禀。太后，微臣查到礼部勾结应天书院，组织舞弊，迫害官员。包拯，科举舞弊滋事体大，你若信口开河无真凭实据，哀家绝不轻饶。太后明鉴，微臣了解到，舞弊的书生达数十人之多，礼部简直荒唐！我大宋科举法度森严，考卷要经历胡明和誊录，阅卷官绝不可能认出考生信息。你的意思是我串通了这文武百官一起贪污舞弊吗？你问问他们敢不敢呀？钱大人利用考官只认文不认人的特点，在省试放榜之前，将重榜考生的试卷调换。微臣的恩师正是发现被调换的考卷都藏在应天书院的密殿，才被钱大人灭口。荒唐！包拯，你有何凭据？省试舞弊的证据已经被钱大人焚毁了。但是殿试的证据就在这考场之上。什么都没有啊！请太后明察，包拯欺拒往上，诽谤官员，还有什么是你不敢做的？包拯，你如何解释？袁绍天何在？快看，哎有色，真的有色，奇了！太后饶命！殿试由太后和宰相亲自主持，钱大人自知无法调换考生，便将答案藏在试卷之中，瞒天过海。太后，给哀家彻查到底！钱钟，你好大的胆子！太后饶命，相爷饶命啊！钱大人罪不可赦，但单凭他的一己之力，怎么能完成如此大规模的舞弊？钱钟，你还不快交代出幕后主使？罪臣不敢说。武后临朝图，给哀家呈上来。
太后，难不成你想利用科举舞弊扫清异己，效仿武则天称帝？大胆！哀家绝不会做出有负大宋祖宗之事。那这，太后该如何解释？相爷也认为这是哀家的东西。那上面盖的可是您的金印。包拯，你还发现了什么？如实招来。微臣看见有人仿照朝堂格局，将失踪的官员制成蜡像，并设下紫薇远阵，而阵中身穿龙袍之人，正是宰相大人。胡说八道！什么紫薇远阵？包拯，你到底看清楚了吗？我一开始也被阵中太后的位置误导，忽略了微斗的指向，设此阵法之人荒唐至极，以为将微斗对准自己，就能利用星象等玄幻之术统治朝堂，而微斗所指，正是宰相丁谓大人。故事编得不错呀，包拯，你污蔑朝廷重臣，与太后同党，一起拿下！
丁卫及其党羽，所有参与科举舞弊的人，按律法处置。包拯，臣在。你此次立下大功，应论功行赏。科举是众多寒门学子走向仕途的唯一出路，微臣只愿能够公平公正举办，为大宋选拔贤能之士。拨学田实请，充作应天书院经费，扩大招生规模，照顾贫困子弟。赐包拯虎头铡，升端州知府。望包卿家继续不畏强权，秉持公正。展护卫功夫超群，英勇护驾，赐御猫封号。欧阳德为国捐躯，追封为龙图阁学士。包大人，包大人，包大人，这是欧阳姑娘留给你的。6年前，你为了伸张正义，把我赶回了泸州。我知道，你是为我的安危着想。现在真相大白，我不想成为你的负担，包大哥。